这种小缝隙焊接，我们可以先把它固定。人生很快，每个人只有一次机会。焊点瞬间冷却，继续焊一段，这样大的缝隙就比较狭焊接完成之后，焊点白色，不需要后期进行操控。使用1.0的焊丝把这个孔修复，用的电流是20。使用焊丝焊接时，焊点也不变色。